超空炮弹药，一种改变未来海战规则的特殊弹药。曾经有一个名叫安德烈亚斯·瓦尔的物理学者，为了证明设计用于空气介质的子弹在水中的射程和杀伤力会变得极为有限，就做了一个特疯狂的实验，在水里朝着自己开枪射击。在实验中，瓦尔先在游泳池中固定了一支突击步枪，然后自己就站在距离枪口不远处的水中，用一根连着扳机的绳子控制步枪向自己开火，而他只穿着一条泳裤。当然，这一实验是瓦尔在经过数次模拟测试以及做好安全救助准备的情况下进行的。而实验结果，我们可以清楚地看到，传统子弹自枪膛射出后，在不到两米的距离内就失去了杀伤力，跌落在泳池底部。所以，即使普通步枪在水中能够正常射击，但发射的枪弹几乎没有杀伤力，更不要说用它去对付敌方潜水员或者载具了。没有了步枪，潜水员就只能依靠匕首或鱼叉枪之类的武器战斗，这显然不够用。为了解决这个问题，苏俄、德国、美国等国都开启了水下枪弹的弹药研究，如苏俄专门用于 APS 水下突击步枪的 MPS 水下专用箭形弹，该弹由一个扩大了瓶颈的 5.45×39 弹壳和一个长120毫米、重 20.2 克的箭形弹头组成。这种特殊弹头可以在水中保持较好的运动稳定性。根据测试，该弹药在水下5米、20米、40米的时候，有效射程分别为30米、20米和10米。配合 APS 水下突击步枪，完全可以对付蛙人的加厚潜水服、头盔等水下器材。但为了容纳箭形弹，该枪弹匣只能设计成大型扁平弹匣。在灌满水后比较重，会使持枪者移动和瞄准不便，甚至在从水中进入水上战斗后就成了士兵的死重。所以苏俄的蛙人还是更喜欢采用 SPP-1M 手枪加上常规 AK 步枪的配置，前者轻便方便在水下战斗，后者则在水面上使用。与 APS 几乎同期配备部队的是德国研制的 HKP-11 水下手枪，与苏俄采用的 MPS 水下专用箭形弹不同， P-11 使用的是一种口径 7.62 毫米的长箭形弹药，没有常规子弹的弹壳，而是将发射药和弹头直接密封在枪管中，通过安装在枪柄中的两节电池电击发。P-11 的弹药长117毫米，重31克，水下射程10到15米。由于采用了更重的弹头，所以比俄军的 SPP-1M 水下手枪杀伤力更大，但整体是枪膛打光后只能送回厂家重新装填，苏俄的 SPP-1M 则可以自行装填。但无论是 MPS 水下专用箭形弹还是 P-11 的弹药，水陆适用性都太差了，直到一种特殊的水下作战弹药诞生，彻底改变了未来海战的规则。而这种特殊的弹药叫做超空炮弹药，又被称为多环境弹药，其中包括超空炮鱼雷、超空炮炮弹、超空炮子弹等。超空炮弹药是指通过尖端外形的设计，或是增加专门的气泡生成器，在水下物体外表形成一种可持续存在的气泡，包住物体表面，减少水与物体表面接触面积，从而大大降低阻力。在气泡包裹下，物体就像是飞行在一个由自己制造的气囊里，从而将水的阻力减小90%左右。这种技术最早应用在鱼雷上，而最成功的例子则是苏联著名的 VA-111 型暴风鱼雷。在冷战期间，东西方阵营就开始了对水下超空炮技术的研究和探索。当时美苏争霸，美国海军制海力量一直以航母为主，而苏联则以势于数量优势的潜艇。为此，美国人埋头研究，最终在鱼雷航程技术上占得上风，苏联则主攻鱼雷航速，超空炮反舰鱼雷暴风应运而生。暴风鱼雷采用了一台火箭发动机作为推进动力来源，而为了解决水中阻力对航速的影响，鱼雷的头部还安装了可以喷出火箭燃气的装置，能瞬间将鱼雷前方的水化为水汽，从而产生空炮。当鱼雷向前运动时，包含水汽的薄层就会将整个雷体包裹起来，而这个过程就叫超空炮，可以大大降低水中航行的阻力。暴风鱼雷通过使用超空炮技术，它的速度可达200节，即约3700千米每小时，这相当于当时普通美制鱼雷速度的4倍。
任何敌军航母或大型舰艇一旦遭遇暴风鱼雷，必遭厄运。不是火力军吹牛，超空炮鱼雷确实拥有绝强的技术和战术性能。第一，它整合了超空炮与火箭助推技术，速度变得奇快无比。对于航母等大型水面舰艇来说，在超空炮鱼雷闪电般的速度面前，根本无法做出有效规避。例如，在8000米的距离上，发射航速为40节的普通鱼雷，航行到目标需6.5分钟，而发射超空炮鱼雷仅需1.3分钟就能击中目标。第二，它毁伤效果强，超快的速度带来的动能十分强大，加上超空炮技术对鱼雷体本身的结构强度要求很高，所以超空炮鱼雷的雷体就相当于是一个钢铁炮弹，即使不安装战斗部也能对目标船体造成严重伤害。如果再携带高效能的爆破弹头，对航母等舰艇将会带来更巨大的杀伤作用。第三是它具有很强的抗干扰能力，超空炮鱼雷采用无自导直航攻击弹道设计，大大区别于当前流行的自导技术鱼雷，自然具有很强的抗干扰能力。美国目前所有针对鱼雷自导装置设计的鱼雷防御系统以及干扰器材对它都无法构成威胁。当然，超空炮鱼雷也存在一些天生弱点，我们看待它时还是要客观一些的。首先是它的机动变轨能力弱，超空炮鱼雷在超空炮中的特殊运动作用能对声音产生较大的阻碍和屏蔽作用，加上火箭发动机噪声巨大，会导致封闭在炮中的鱼雷无法使用声自导装置，因此超空炮鱼雷只能采用直航式攻击，这样也为敌人对它进行有效拦截规避提供了可能。其次就是超空炮鱼雷的射程太近了，普通鱼雷航程多在20公里以上，美国的 MK48 重型鱼雷达到了50千米的最大航程，相比之下暴风鱼雷的航程不过12公里，而当初伊朗的超空炮鱼雷更是只有区区6.4公里。所以超空炮的鱼雷未来的发展趋势，火力军估计会朝着更远、更准、更狠的方向发展。更远是因为虽然超空炮鱼雷的速度提上来了，但是太费燃料了。以暴风鱼雷为例，它所携带的燃料仅够火箭发动机点燃几十秒而已，所以航程才仅仅只有10几公里，这在现代战舰中，特别是航母编队面前，无疑是比自杀更为悲壮的冲锋。更准是因为由于目前的超空炮鱼雷没有目标识别或自导装置，只能依靠发射前精确锁定目标。不过未来的超空炮鱼雷必将朝着精确制导遥控探测方向发展。更狠是因为目前超空炮鱼雷主要依靠高速运动产生的强大动能造成杀伤，但如果装备炸药甚至核弹，则可进一步增强威慑力。不同于苏俄的研究，美国和德国均在上世纪80年代末就开始了超空炮技术的相关研究，但又与苏联将超空炮技术运用到大型反舰鱼雷上不同，西方一直将高速超空炮鱼雷定位在水面舰艇的反水雷鱼雷上，利用超空炮鱼雷的高速性对来袭鱼雷，特别是对苏制先进尾流制导鱼雷进行硬杀伤，构建一种依靠声纳指示的近程快速水下防御系统。因此，西方国家在超空炮技术方面具有相当雄厚的技术积累。如2012年，一家名为 DSG 的公司宣布，研制出了两款具有里程碑意义的新型水陆两用枪弹——超空炮子弹。一种是 A2 型，可以在空气中射击或向水中射击，用于水面、空中巡逻、警戒等环境；另一种 X2 型则专供潜水员水下射击使用。两种弹药均具备超空炮能力。从 DSG 公司的宣传材料来看，他们的超空炮子弹外形和结构跟普通枪弹几乎相同，由铜弹壳、底火、发射药和弹头组成。弹头经过特殊设计，由圆柱体部分和头部三段不同锥角的锥体组成。这种特殊形状可以使弹头在水中运动时形成持续的超空炮，以此降低了弹头飞行的阻力。在 DSG 的穿透力官宣视频中，测试员先将一发普通子弹装入 AR-15 步枪，并设计弹道测试凝胶。普通弹药冲击力很强，但只穿透了一块凝胶，前进了 0.5 米左右。而超空炮子弹则穿透了10块凝胶，厚度约4米。两者对比，超空炮子弹的穿透力明显更强。而在另一个宣传视频中，测试人员则从水池边向水中靶标发射超空炮子弹。
这一测试的两个目的，首先要确认弹头向水面射击时是否会跳弹，其次则是测试水下穿透力。测试结果是，超空炮弹药不仅可以对付蛙人，还可以用于引爆深度不大的水雷以及驱离小型潜艇，其精度在45米左右距离上，偏离靶标的距离不超过3厘米。而且这种子弹并不需要特殊改装的枪械，可以直接在现役的 AR 系列步枪以及 M2 系列机枪上。这就意味着，如果美军列装了这种子弹，两栖特战部队只需携带常规步枪，不需要另带一把水中武器，规避了 APS 等现役水下枪械在水上射击环境下效果大打折扣的问题，绝对是特种部队战斗力的有效补充。超空炮子弹与 MPS P11 子弹对比， MPS P11 弹药多通过采用流线型弹头来削弱水中阻力对射击的影响，在水面以上的射击能力较弱，而超空炮子弹则对弹头做了更为复杂的处理，以便利用超空炮原理大幅提升射程和杀伤力。目前超空炮水下枪弹的口径为 5.56×45毫米、9×19毫米和12.7×99毫米等三种西方常见口径。另外，经过测试证明，超空炮子弹不仅可以在水下发射攻击水面目标，也可以攻击水上目标，还可以在水面上攻击水下目标，所以大口径的超空炮弹药完全可以用于防御从水面或水下平台来袭的鱼雷威胁。比如配装密集阵防空武器的舰船就能够以对付来袭导弹的方式来对付来袭鱼雷，保障舰艇的安全。超空炮子弹一问世就被捧上了天，美国媒体评价这种弹药具备改变海战规则的能力，可以让美军水下特种部队拥有空前的多环境杀伤能力。也正是因为超空炮弹药在水中环境的巨大优越性，美国海军水下作战中心甚至还研制了超空炮水下炮弹，由改进型的速射炮发射，可以在空气和水中平稳航行，具有与普通机炮炮弹相同的弹道、威力和准确性，可用于消灭水面的漂浮水雷和水下的触发式水雷。就比如美国海军联合诺格等公司联合研制的 RAMICS 系统，也叫机载快速灭雷系统，其核心之一的摩登机载激光探雷系统在1991年的海湾战争中进行了实战化的运用，但作为系统重要打击手段的超空炮脱壳穿甲弹却直到2000年前后才取得较大进展。最初美国海军选用25毫米口径研制了 M919 APFSDST 超空炮弹药，创造了1290米每秒的水下记录，后又才研制了30毫米口径的超空炮弹药，比如 MK44 大毒蛇30毫米链炮发射的超空炮弹药。目前美国已经完成了 RAMICS 系统在 HM60S 海鹰直升机上的集成演示验证，由机载激光雷达探测水雷目标，再由侧门的 MK44 大毒蛇30毫米链炮发射超空炮弹药将其击毁。美国这套 RAMICS 系统还包括弹链供弹系统、炮座、弹药箱、瞄准控制单元、激光吊舱等，该系统具备中远海反水雷作战能力，可以进一步提高反水雷作战的快速反应能力、安全性、灵活性和作业效率，可以适应联合机动水面舰艇编队的作战需要。而超空炮弹药技术下一步可能要发展高速水下弹药，利用全水下火炮系统发射超空炮动能炮弹，该系统可装备在潜艇、水面舰或拖曳式反水雷器的水下船体内，它将作为一种近程速射武器系统来保护水面舰艇免遭反舰导弹攻击，为舰艇构筑起水下防线。好了，关于超空炮弹药大家还有什么想补充的吗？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我们一起讨论。本期视频内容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